完了完了，猎狗今天算是摊上大事了，竟然打起了穿山甲的主意。要知道，穿山甲可是个硬骨头，它们浑身长满了坚硬的铠甲，一旦遇到危险，穿山甲便会迅速蜷缩成球，从而用坚硬的鳞甲抵御敌人的攻击。为了拿下眼前这顿美餐，猎狗也是拼尽了全力，奈何锋利的钢牙却始终无法伤穿山甲分毫。不过饥肠辘辘的猎狗并没有死心，就在这时，一只猎狗绕到穿山甲身后，试图从尾巴处给穿山甲致命一击。然而穿山甲的尾巴同样坚不可摧，眼看吃肉无望，心有不甘的猎狗不得不放弃眼前这顿美餐。